从那个船舶设计先开始讲起。其实这一艘船，从我们开始设计的时候，在整个驾驶台、整个船宽、船长跟驻舱都有特别的设计，都有特别设计。它是属于我们现在在我们整个船舶设计里面是最新的。所以我们看得到这一艘船从一开始的主机、发电机，然后驻舱，甚至到驾驶台，我是搞船舶设计的，所以我很清楚这艘船从头到尾的建造跟还有金鲁船长的设计院，他们如何的设计这艘船，从将来的航行安全、人员驻舱，那这里我倒觉得将来你们在做这条船的时候，那一定会让你们感受到这一艘船的竞争力，跟它的劳动力跟将来的渔劳能力，都应该是提升到另外一个层级。那目前为止我们还在建造中，那这个是一个属于中大型的渔船，那我们现在还在建造2000吨级的这个围网船，那现在开工的应该有3条，后续还有12条准备陆续的建造中，预计完成到整个完成大概在2028年。所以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就是因为台湾从以前的大概1980年到现在，是从小型船、中型船到大型船。那小型船其实它已经不符合现在的国际法规，因为它的驻舱太小，那安全性也比以前更差，比这个更差。所以现在的船只，我们一定要尽到我们所谓的人权什么叫做人权？就是让你们在从事劳动的时候，让你们有一个更舒适、更安全的作业环境，那更安全的舒适的环境。这样将来你们才可以一句话，会喜欢上这个行业，从你们年轻中年的时候会干到你们退休。那我希望是这个样子，所以我希望呢，你们专心的工作。那如果有证照可以去考证照，那如果有证照的话，我们可以提升你们的整个的干部，就是让你们慢慢的提升，将来你们有机会。都可以从基层的渔工，然后升到就是干部，甚至是船长，这是我的愿望。那也希望你们在我们华伟渔业公司这边来工作的时候呢，有什么问题都可以跟我们主管们来做一个报告，然后我们会不断的把这个缺失来做缺改，因为从这一艘船出港之后。在我的观念，我就会认定这一艘船就是一条旧船，因为明年还是会研发更好的船只，更好的船只。那这个是我的愿望了，这是我的愿望。那华伟一定会有序经营。那也希望，如果说你们有很多的弟兄们想要从事这个渔业的，你们都可以介绍给我们，这样好不好？那也祝你们今天我们吃个满载，这是我们台湾的习俗。那将来呢，在海上的时候。我希望注意安全，因为你们的生命比我们更重要，所以注意安全。那船长们他们也会注意安全，从事劳动、捕捞都会有它的风险性的但是生命第一，好不好？生命第一，捕捞最好是可以满载大满载。那也预祝你们在我们华伟工作的时候呢，都能保持健康、平安、快乐，而且能够满载。得到你们应得的分红跟薪水了，好不好？谢谢各位啊！我们举备一下啦！我喊王吉，预备起！王吉！